我的房子里有个被水泥封上的阁楼，粗糙不堪的墙面在这间屋子里显得格格不入。我有些好奇地去问房东，但他却说上面只是放了些杂物。我原以为是自己多心，可没想到这是噩梦的开始。最近几天，我经常能听到房子里有窸窸窣窣的声音，那声音断断续续，就好像有人在拿着刷子蹭墙。可我始终没找到声音的来源，猜测可能是邻居晚上偷偷装修吧，便索性没有太在意。可没想到，一个陌生的快递彻底打破了我的生活。这个快递上写着正是我家的地址，可收件的却是一个叫李先生的人。我明明记得房东不姓李，难道是记错了？想了想，我直接拨通了快递上的电话，了解后才知道，这个所谓的李先生既然就是上一位租客，但他说的话却让我不寒而栗。听句劝，赶紧搬走。他这是什么意思啊？想了想，我赶忙联系房东了解情况，可房东总是遮遮掩掩的，好像一直在故意隐瞒着什么。我越发觉得这个房子可能真的有问题。果然到晚上的时候，那个奇怪的声音又响了起来，但这次不一样的是，除了磨墙的声音外，还有一些嘎吱嘎吱的响动，就好像有人在磨牙一样。想起之前租客说过的话，我汗毛都立了起来。这时有人突然敲响了我家的房门，刚打开门就被一个自称我隔壁邻居的男人劈头盖脸地骂了一顿。我这才得知，那声音原来是从我家的阁楼里传出来的。想到这，我也不想知道那个声音到底是什么了，只想快点搬离这个地方。我急忙打电话要求房东退租，可房东却要求让我再住上1个月，1个月后他会把所有的房租都退给我。我并没有答应他，心里忍不住泛起了嘀咕，他说的1个月是什么意思？直到我第二天查看日历的时候，才发现那天原来是中元节。我的脑海里突然出现了许多恐怖的画面，难不成……这种事情我不敢多想，便赶忙收拾东西搬走。后来通过之前的租客才得知，原来那个房子的阁楼是一间棺材房，那些奇怪的声音也有可能是老鼠或者什么，但真的难以想象会有这种房东，所以大家以后租房子的时候一定要注意。本院没有儿科，如果听到儿歌，请一定保持清醒。我猛然从床上坐起，看着空荡荡的房间，我心里十分疑惑。这是哪里？远处悠悠地传来了一阵歌，我好奇地寻找着声音的来源，四处观察后，只有床头放着一张纸：欢迎入住麻吉医院，所有病人请注意以下规则：1. 本院没有儿科，如果听到儿歌，请一定要保持清醒。2. 请扔掉你看到的玩具熊，因为你不喜欢玩具熊。3. 医院里没有医生，但你要相信医生说的话。4. 请尽量不要乘坐电梯，楼梯对你来说是更好的选择。5. 不要随便照镜子。看样子我这是在医院。我刚站起身，一个浑身缠满绷带的人赫然出现在我的面前。我被吓得跌坐在床上，仔细一看，原来墙上正挂着一面镜子。我小心翼翼地看了过去，里面并没有出现那个骇人的身影。难道规则是真的？这一切都太过诡异了。我急急忙忙地离开了病房。我记得我来这里是给孩子看病的，可我想不起来孩子在哪里。我必须得找到他。可不知道为什么，医院的走廊上和病房里一个人都没有。有人吗？我小声询问着，可留给我的只有空荡荡的回声。忽然间，走廊上又响起了那阵诡异的儿歌，我感觉自己的头越来越沉。本院没有儿科，如果听到儿歌，请一定要保持清醒。想到这条规则，我咬了咬牙，坚持着不让自己睡着。刺耳的铃声突然响了起来，我猛然来了精神，难道还有其他人也在这家医院？我顺着声音来到了护士台，发现声音来源正是病床的呼救铃。我整个人汗毛都立了起来，我明明记得那个病房是没有人的呀。这一切都太诡异了，我紧张地往后退了2步，不小心打翻了桌上的病历本。慌乱间，我注意到护士的登记表上有我女儿的姓名，此刻她正在6楼的病房进行治疗。确定病房的位置后，我正准备前往，可一转头却发现远处的地上正放着一只小熊玩偶。那个小熊玩偶就像是有生命一样，紧紧地盯着我。这个玩偶刚刚就在这里吗？
这一切让我更加害怕了。我要赶快带女儿离开这个瘆人的地方。我赶忙寻找着上楼的通道，发现电梯和安全出口正处于道路尽头的两侧，请尽量不要乘坐电梯，不梯对你来说是更好的选择。这条规则突然出现在我的脑海里，想到今天发生的一系列诡异的事情，我咬了咬牙，还是决定步行上楼。正当我准备推开门时，身后的电梯突然发出叮的一声声响，电梯门缓缓打开，空无一人的电梯却显示着超载。我被眼前的异常吓得冷汗直流，立马转头快步往楼上走去。你上来干什么？快下去，跟着歌声走！我被突然出现的医生吓得定在了原地。你听不懂吗？快走！说罢，医生就黑着脸向我走来。医院里没有医生，但你要相信医生说的话。看着他魔怔的样子，我掉头就跑。歌声再次响起，我只感觉自己的眼皮在打架，困倦侵袭着我。他为什么一定要我跟着歌声走？难道歌声就是关键？我急忙顺着声音向着楼下走去，越是靠近歌声，我越是觉得耳熟。歌声就来自1楼走廊的尽头。我来到房间门口，透过玻璃看到几名医生正围在手术台上。就在这时，其中一名医生让开了位置，我突然发现那躺在手术台上的人竟然是我自己。我想起来了，丫头，这里车多，不要乱跑。妈妈，你看，这里有个小熊玩偶啊！让一让，让一让！医生，救救我家丫头，求求你了！没事，孩子只是晕倒了。女士，女士，只要宝宝害怕，就唱这首歌，妈妈就会出现啦。没事，妈妈来了。深夜，有人给我发来一条定位消息，我被吓得定在了原地，因为这个手机是我捡来的，而那个定位信息正是我所在的小区。这个手机捡到的时候就没有锁屏，我原本想要联系失主，可发现他的手机上却没有存任何号码，没办法，我只好等他来电。回家后，手机立刻响了起来，是原手机好友发来的消息，打开一看，竟然是我家的定位。这消息太诡异了，给我发定位信息是什么意思？我点开那人的头像，却只是一片漆黑，名字也是一堆乱码，并且一条朋友圈也没有。我感觉有点心慌，紧接着我又收到了他发给我的图片。我瞪大眼睛，图片正是我住的小区。难道现在发消息的人就站在小区门口？本来就是半夜，这样怪异的信息不免让我觉得毛毛的。你是谁？我有些忐忑地回复了他，神经紧绷地等待着消息。突然响起的铃声吓了我一跳，对方竟然打来了视频电话，我下意识地点击了挂断。你是要拿手机吗？这么晚了，别这么吓人。我气愤地编辑着信息，可我还没发送，他却发来了一句反常的话：一个人在家吗？这消息让我如坠冰窖，他到底要干什么？我连忙把手机放在一旁，越是去想这句话，越是感觉恐怖。就算是蜷缩在沙发上，也不能缓解心中的情绪。我颤抖地拿起手机，编辑着信息：我再问你一遍，你是谁？这手机是你的吗？没事，我来了。眼前的几个字在我脑海中瞬间炸开，我久久不敢回复。漆黑的房间显得格外压抑。忽然，一张图片发了过来，正是我所居住的单元门口。难道他已经知道我家的地址了？我慌张地拿出自己的手机，一遍遍地拨通着男友的号码。他已经下楼有一段时间了，可不知为什么电话就是无法拨通。我的眼泪夺眶而出，怎么联系不上？就在这时，那部手机竟又响了起来，依旧是视频电话。我被这突然出现的情况吓了一跳，不小心按到了接通键。我赶忙挂断，可就在这短暂的通话里，我看到了那个男人，他正仔细地盯着屏幕，怪异地鬼笑着。我被吓得脸色惨白，甚至不敢去想手机那头的人到底要干什么，而他也在手机中看到了我的样子，我该怎么办？这时手机又来了一条消息：看到你了。来不及多想，我赶忙跑去锁门。没过一会，走廊上就响起了阵阵脚步声。我紧紧地捂住嘴巴，不敢呼吸。那声音在走廊中回荡，一步一步，直到那声音停在了我的门口。开门，芊芊。是男友。我悬着的心稍微放松了一些，赶忙开门，将刚才发生的事告诉了他。我说怎么有个人鬼鬼祟祟的，赶紧报警！这个手机就是他给你设下的陷阱。不久，那个人就被抓住，他交代自己是通过被害人捡到手机后获取信息，从而实施犯罪。难以想象，如果真的只有我一个人在家，结果会是怎样？
我们村里有一个诡异的习俗，每当村里消失一个人，隔天村长就会带来很多肉给大家分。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，大家都迷恋上了这种肉。我承认那些肉的味道很诱人，但是我不敢吃，因为吃过肉的人似乎像是被麻痹了神经，再也不会去吃其他食物了。这天我和往常一样出门觅食，路过村口时，一块长满苔藓的石碑却引起了我的注意。渔村规则：一，村子里绝对不会出现肉，如果出现，请一定不要吃。二，远离明亮的地方，因为那里是危险的。三，村子里经常会有人消失，请不要好奇。四，请远离吃肉的村民，他们不希望你知道真相。五，请不要随便离开村子。六，不要去祠堂，不要去祠堂。渔村规则，这是什么时候出现的石碑？我从没见过，而且村外好像确实和以前有些不一样。远处多了一道亮光，难道这就是规则里明亮的地方？我思考着规则，有些不敢外出。忽然身后传来了脚步声，我转身看去，原来是隔壁的王叔。我记得他和我一样是不吃肉的，我刚准备跟他打招呼，那道光就直直地冲向了他。一瞬间，他就毫无征兆地在我眼前消失了。我被吓得站在了原地，难道规则是真的？不好了，出事了！咱们村口有道奇怪的光，人一碰到就消失了，太可怕了！我没说谎，村口的石碑上就写着远离那道光，上面还有其他规则，那些规则没准也是真的。可他们好像并不信。我感到十分无助。也许有人会知道村门口的规则。我赶忙起身朝村长家跑去。村里就属村长的年龄最大，可他的样子实在太诡异了。他嘴巴附近有一道深深的伤口，更像是爬在脸上的蜈蚣。我尽量控制住自己颤抖的声音，讲述了一遍今天发生的事。可就在他听到规则时，我注意到他的眼神中闪过一丝阴冷，可紧接着又恢复了正常。这件事儿有必要重视起来，我准备一下，晚点你来祠堂找我。看着村长的样子，我感到十分不安。村口的规则明明写着不要去祠堂，我到底要不要相信村长？正在我纠结的时候，我看到有好多面目狰狞的村民正躲在暗处观察着我，直到被我发现后才悻悻离去。这一切都太奇怪了，但为了真相，我还是怀着忐忑的心向着祠堂走去。路上的村民也越来越多，他们的眼神狂热，仿佛我是一顿美味佳肴一般。我颤抖地站在祠堂门前，突然回想起村里凭空出现的肉。我明白了，让我来这里只是村长的谎言。我不顾一切地转身就逃。忽然我感觉脚下一空，被人绊倒在地。我吃痛地爬了起来，可没想到身后却响起了村长的声音：去把他抓回来！一瞬间，周围的村民像疯了似的扑向我，我急忙起身逃命。眼看自己逃不出去了，我突然注意到了身侧的土缸，一个翻身便爬了进去。明明就在这里，他怎么不见了？别废话，赶紧找！村长说了，最先抓住他的人可以分到更多的肉。我紧紧地捂住嘴巴，不敢发出一丝声响。好像这里没有，去远处看看。听着脚步声逐渐远去，我也松了一口气。原来你在这里呀！放开我！紧接着我就被他们抓到了祠堂，房间里挂着各式各样的道具。把他放着，剩下的人都出去吧。你为什么要抓我？是不是怕大家知道村里的规则？孩子，那个规则就是我写的，可规则并不能让大家填饱肚子。填饱肚子？我愣在了原地。虽然以前很苦，大家都吃不饱，
可从来不会像现在这样相互猜忌，更不会为了吃肉而牺牲同伴。所以，你现在是要把我变成肉吗？来给大家填饱肚子？记得我年轻的时候，就有这种肉，但凡吃过肉的人，就再也没回来过。我甚至在石碑上刻下规则来警示大家，直到我的妻子也消失在我的面前，我才下定决心吃下了肉。可我不仅没有找回我的妻子，甚至还留下了这道疤。但从那天起，我就知道定期献祭1-2个人，村子里就能有吃不完的肉。我只恨自己知道的晚，让那些村民白白消失了，却没给村子留下什么。所以你也尝尝吧。我不吃。哎呀，钓鱼果然要多撒点饵料。你撒了那么多，就钓了这么一条小鱼，不浪费吗？其实一点都不浪费。我躲在被窝里不停地发抖。如果当时我没有回复那个字条，或许就不会发生这种事了。起初我的门上只有一张纸条：你好，可以和你交个朋友吗？是可爱的水彩笔字迹，而且纸条的位置很低，一看就是个子不高的小朋友画的。我不忍心泼灭一个小朋友的热情，便在纸条上写了一个好呀。可第二天，我在扔垃圾的时候发现门上又多了一个新的纸条：我好喜欢你的味道，可以让我闻闻吗？这句话简直让我反感至极，就像吃到一口烂苹果一样的恶心。这显然不会是小朋友能说出来的话。我环顾了下走廊，可并没有看到任何人，就想着先问问邻居。我这一层一共有3户，502压根就没住人，只有503住着孙大娘。想了想，我敲了敲孙大娘的房门，准备询问她有关纸条的事情。纸条？还有人跟你交朋友？就看看你门口的垃圾，放臭了都不知道扔，邋遢死了！挤开挤开，别敲我家门！看孙大娘的样子，她确实不知道，但她说话也太难听了。不是就不是呗，扔垃圾碍着你了。我生气的一把扯下纸条，回家后我就把它撕了个粉碎。可隔天下班回家时，我发现门上又被贴上了纸条，这次的位置比之前高了不少，甚至挡住了门上的猫眼。你怎么没回复我，还把纸条撕碎了？我看着门上的话，一股寒意袭上心头。他是怎么知道的？纸条明明是我回家后才撕碎的。我赶忙跑进了屋，给保安室打去了电话。喂，你好，我是咱们小区的业主，我家门上总是有莫名其妙的纸条，您快过来看看。好。保安答应得非常爽快，我瞬间松了口气，可总觉得似乎遗漏了什么，心里隐隐有些不安。没过一会儿，保安就到了，我立马打开房门，保安急急忙忙地询问着我具体的情况。可说着说着，我突然意识到刚刚被我遗漏的事。我明明没有在电话里告诉保安具体的门牌号，他是怎么知道的？我警惕地盯着保安，他依旧在分析着。小姑娘，你大概率是让人盯上了，这个人很了解你的生活作息啊。我小心翼翼地握紧了门把手。前2天巡逻的时候，我就看到了这个纸条，当时我还纳闷。他依旧在滔滔不绝地分析着，可听着他的话，我感觉更加的害怕。保安巡逻怎么会在楼道里？这是一个中年男人带着孩子上了楼，路过我们这层时，保安热情地与他打着招呼：老吴，接女儿放学呀？男人憨厚地点了点头。这么小就学这么多，孩子多累呀。不是文化课，学点美术特长。我趁着他们转头说话的功夫，赶紧关上了房门。开门呀！门口的保安敲了敲门，见我始终不开门，这才离开了。听见外面确实没了动静，我直接给物业打去电话，说明了自己的情况，并提到了刚才的保安。物业表示，因为小区住的多数都是独居老人，所以保安会定期在楼道里巡逻。不知道为什么，听了物业的解释，我还是感觉一阵心慌。挂断电话后，我就收到了出差的消息。想了想，出差几天也好，没准不理他，他也就不会再贴纸条了。可没想到，等我回来时，瞬间愣怔在原地。你去哪了？怎么回消息？你什么时候回来？我给你准备了一个惊喜。我望着门上贴满的纸条，感觉不寒而栗。随后我赶忙跑到物业说明了这件事，在我的要求下查看了那一层的监控，可由于是公共监控，只能看到楼梯，没办法直接拍到我家门口。但我还是仔细地看了这几天的监控录像，除了经常出门买菜的孙大妈，经常接孩子放学的老吴，出现过1次2次的快递小哥，另外一个出现最频繁的就是保安。我内心仿佛停跳了一般，难道真的是他？
我下意识地向后退了一步，一旁的物业管理员好像看出我十分紧张，便安慰着我：就是因为你的门上总有纸条，我特意让保安去盯着的。如果不是保安的话，一个每天经过我家门前还能拿到水彩笔的人，只有他了。我赶忙拨通了报警电话，在帽子叔叔的帮助下抓到了那个变态，果然是楼上的老吴。他不光是贴了纸条，甚至还通过我门口的垃圾窥视着我的生活，这实在太可怕了，很难想象他都知道了什么。邻居家的鹦鹉总会讲些奇怪的话，我好奇地拍给闺蜜看，可闺蜜却告诉我她说的是杀了你。想起在我搬进来的第一天，这只鹦鹉就满嘴胡话，它不停扭曲着瘦小的身体嘶吼着。一开始我还没注意，可过了一会儿它居然哭了起来。我从没有见过会哭的鹦鹉，于是好奇地看了过去，可它根本没流一滴眼泪，而是在模仿哭泣的声音，顿时让我感觉心里毛毛的。据我所知，鹦鹉都需要在特定的语言环境里才能学会说话，这也不禁让我好奇，屋里到底发生了什么？虽然住在隔壁，但我印象里从来没有见过他家有人进出，索性我就问起了邻居王哥。据王哥说，他也不是很熟，只知道隔壁住的是一对新婚夫妇，但是男人比较忙，很少回家，女人更是大门不出二门不迈，饿了就点外卖。这么看来，可能只是女人很宅，喜欢刷剧什么的，鹦鹉估计是从电视上学的怪话吧。然而晚上我刚到阳台时，鹦鹉忽然变得狂躁起来。放开！干什么？我赶忙录下这诡异的一幕发给闺蜜，可闺蜜沉默了一会，却说鹦鹉会因为某个场景或者物品受到惊吓，下意识重复当时听到的声音，这隔壁肯定不对劲。就在这时，隔壁突然响起了重重的关门声，随之而来的是一阵激烈的打斗声，女人的惨叫伴随着鹦鹉的笑声混杂在一起，隔壁仿佛人间炼狱一般。我的心里直打鼓，果然没猜错，我赶忙就联系了小区的保安。可等我们敲开隔壁的房门，映入眼帘的是一个满身伤痕的女人，正瑟瑟发抖地蜷缩在角落。男人叫嚣着走了出来。你们干嘛？看着惊慌失措的女人没有危险，我微微松了口气，还好来得及时没让男人得逞。一旁的保安怒目圆瞪地看着男人。我们干什么？我倒想问问你在干什么。保安大叔气愤地问着，可男人一副自以为是的样子。我打自己老婆跟你们有什么关系？听到这里我才恍然明白，男人肯定不止一次这样做了，所以鹦鹉之前才会有那些奇怪的反应。我气愤地和男人理论起来，随后掏出手机想报警。就在这时，屋内却响起了一个出乎意料的声音，是那只鹦鹉又说话了。刚刚还瑟瑟发抖的女人明显愣了一下，紧接着我们四目相对，我仿佛在她的眼睛里再次看到了勇气。她挣扎着起身，踉跄地跑了出来，而一旁原本嚣张的男人此时慌了神，一把拉住她。我爱你，老婆，我知道错了，求求你不要走，再给我一次机会吧。女人露出了复杂的表情，犹豫地看着男人。我盯着他遍体鳞伤的身体，忍不住开了口：家暴只有0次和无数次，难道你还想受他的荼毒吗？女人的身体一颤，终于还是狠狠地甩开了男人的手。这一次她选择了勇敢地面对。千万不要让妈妈知道你会说话。我疑惑地看着姐姐递来的纸条，还没想明白是什么意思，门口就传来了一阵声响。妈妈怎么来了？我不停地示意着姐姐，身后有人。姐姐似乎也秒懂了我的意思，慌忙地把纸条攥了起来，僵硬地转身看向妈妈。我注意到妈妈的脸上好像闪过一丝阴冷，她是不是看到了什么？芊芊，快吃完赶紧睡觉。妈妈的样子虽然吓人，不过她好像并没有发现纸条，可姐姐的表情很为难。我知道妈妈又要逼着她吃药了。记得刚来家里的时候，姐姐每天都要吃这样的药，有时姐姐抗拒，但妈妈也会用各种各样的方法逼着她吃下去。而我敢肯定，那个药绝对有问题，因为姐姐每次吃完，整个人都会变得非常痴傻，不会笑，也不会哭，只会呆呆地坐着。姐姐吃完药后，妈妈心满意足地离开了。就在我准备睡觉的时候，姐姐忽然拍了拍我。那些药我上网查过，都是管理精神类的药物。怎么会这样？妈妈不是最疼姐姐了？还没等姐姐说完话，门外就响起了一阵急促的脚步声。妈妈又来了，她是在监视我们吗？怪不得姐姐不让我说话，我能感觉到身旁的姐姐也非常紧张，
他的身体一直在颤抖，好像也注意到了门外的妈妈。我和姐姐只能装睡，好在我们装得很像。妈妈看了一会儿后就离开了。我松了口气，幸好姐姐反应快，不然我都不敢想象会发生什么。我转头看向姐姐，却发现她竟然被吓哭了。她委屈地看着我。其实我今天根本就没吃药，以后也不会吃了。姐姐轻咳了2声，吐出了药丸。她用那张纸条包好，塞进了我的口袋。可不知道为什么，姐姐猛地停下手中的动作，眼里充满恐惧。一个影子突然从她的身后靠了过来。芊芊，妈妈怎么还在这里？她是不是全都知道了？所以我会怎么样？看着她那阴森的面容，姐姐被吓得说不出话，完全忘记了妈妈在叫她，甚至就连她在坐到床上的时候，姐姐还在不停地颤抖。她看姐姐没有说话，一把将口袋里的药丸拿了出来，紧紧地盯着纸条，随后抬起了手。芊芊，你的病又复发了，好好吃药。来，吃了药啊，你就不会再听到他讲话了。本楼禁止发出超过55分贝的噪音，违者即处死。我一脸疑惑地看着消息，心里泛起了嘀咕：谁这么无聊，搞这种恶作剧？可当我看清发照片的人，整个人突然愣住了。怎么是楼长老梁？老梁50多岁，一副老干部的形象，从来不爱开玩笑。难道他的手机被盗了？还没等我发消息询问，一条群公告又弹了出来：为保证各位业主的人身安全，请务必遵守规则。此时业主群里炸开了锅，不是吧？这是搞事情呀？谁这么无聊？这种无脑的消息你们也信？一看就是假的。有的人就喜欢兴风作浪，无中生有，就是吃饱了撑的没事干。我自己出钱买的房，别人管不着，又搞了新花招来整我们，也太小儿科了吧？嫌吵就搬出去住，整天想这些花花肠子，就是闲的。看着402两口子的霸道发言，我无奈地叹了一口气。402夫妻俩经常吵架，每次闹出的动静都很大，像拆家一般，特别扰民。起初有邻居去楼长那里反映过情况，老梁委婉地提醒过二人，可对方不仅不领情，还说他是嫌吃萝卜淡操心，所以他可能认为这条消息是我们合伙骗他。我可没骗人，老梁应该是被盗号了，像他那种一本正经的人不可能开这种玩笑。切，那可说不准，万一他转性了呢？大爷，知人知面不知心啊！501发的是语音，声音很大，周遭还有刺耳的音乐。我心头一惊，这肯定超过55分贝了。我住在501楼下，出于好心，我私信提醒他小点声。501秒回了一个无语的表情，以示不屑。可下一秒，501撕心裂肺的歌声响起，我心头一颤，莫名的紧张。1分钟、2分钟、3分钟过去了。楼上的歌声一直在持续，看来真是恶作剧。与此同时，402的争吵和摔大声也钻进我的耳朵，这才是常态吗？我暗暗想着，此时的嘈杂声不如以往刺耳，反而让我有种说不出来的感觉。我悬着的心刚想放下来，可就在下一秒，一声尖叫传来，嘈杂的声音戛然而止。我吓得打了一个寒战，整栋楼瞬间变得一片寂静，仿佛只剩下我一个人。有人听到声音了吗？我手抖地在群里发了消息询问，然而却没有任何人回复我。我胆子向来比较大，但此刻我也根本不敢发出任何声响。可又过了一会儿，外面依旧没有任何响动，群里也寂静无声。犹豫半晌，我作死般的悄悄打开房门看去，楼道里也是一片寂静，时明时暗的灯泡让原本非常熟悉的楼道变得非常诡异，真的一点声音都没有。我吓得立马缩回了头，但也不忘了轻轻将门关上。手机提示音再次响起，是楼长在群里发了一张照片，嫣红的血浸染了破碎的窗户。402和501违反规则，已处理完毕。我的身体像结了冰，脑袋一片空白。又一条消息将我无情地拉回现实。刺激吗？下一个就轮到你。我悚然一惊，浑身汗毛炸起。我明明没有发出声响，那他为什么来找我？下一秒，门外响起敲门声，我的心一沉，毛骨悚然地看向猫眼，正是楼长一脸鬼笑地提着一把刀。冷汗湿透了我的衣裳，我死死捂住嘴巴，顺手捏住了身侧的凳子，做好了最坏的打算。不知过了多久，
敲门声终于停了下来。我仔细听了好一会，门外确实一点声音都没有。难道他走了？又等待了片刻，就在我以为自己安全了的时候，手机又收到了消息，屏幕上出现了2个字：回头。我后背已经瞬间湿透。这是4楼，人要进来只能走门，他肯定在吓唬我。我眼角的余光瞥见窗户，上面似乎有什么东西。我机械地转过头，一张惨白的脸正悄无声息地贴在玻璃上看着我。我两眼一黑，晕了过去。小冉，小冉，再次睁开眼睛，老公一脸担忧地看着我。回想起刚才一直重复的噩梦，现实的老梁家就是住在502，家里还有一位老母亲。她是个很好说话的人，对业主几乎有求必应。然而她的善良却成了伤害自己的利器。老梁的妈妈有很严重的心脏病，怕响动更怕刺激。老梁多次交涉未果，直到3个月后，老梁的妈妈病情加重，老梁再次和他们交涉，换来的却是变本加厉。402和501一如既往的嘈杂，甚至是为了报复，比以往更大声。妈妈离世后，老梁一直走不出来，觉得402和501是间接的杀人凶手，于是对他们痛下杀手。而我意外地目睹了作案过程，老梁因为犯罪被抓了，可这场噩梦般的场景一直在我的梦中挥散不去。我想不清楚为什么那些曾经因为发出噪音会在群里道歉的邻居，现在却变得如此的蛮横自我。当初如果大家多互相谅解，是不是就不会产生这样的不幸了？